昨天17点，四川雅安市芦山县发生6.1级地震，震源深度17千米。17点03分，雅安市宝兴县发生4.5级地震，震源深度18千米。地震造成芦山县、宝兴县部分乡镇受灾，房屋受损。截至昨天19点40分，地震已造成宝兴县4人遇难，14人受伤。据雅安市委办公室，遇难的4人均是被飞石砸中。芦山县暂未收到人员伤亡情况报告。目前，雅安市抗震救灾指挥部已调集应急救援、武警、消防、医疗、公安、民兵等救援力量4500余人，奔赴地震灾区开展人员搜救、伤员救治、道路抢通和群众转移安置等工作。